所以有时候呢，我们在学佛当中啊，经常会啊迷失自己，啊迷失自己呢，就慢慢会啊离开啊离开这个学佛修心的啊这种啊心境。所以我们经常说了，有时候人要全心全意，因为半信半疑的话呢，你什么都学不好啊。实际上佛教呢，这是一分为二。啊，这一分为二是什么呢？你一定要有信心，你没有信心呢，你就学不好佛。那为什么一分为二呢？一个是信心，还有有信心呢就不能有怀疑心，所以一个是信心，一个是耐心。有了耐心，你才能长期的学佛。所以我们很多学佛人，他找不到学佛真正的智慧本来面目他就是皈依我们的佛法僧也就是说认识非常的浮浅就是对境对自己的意境所以有些人一本正经的始终在迷迷糊糊当中对菩萨升起不是太相信的这种信心，所以我们经常讲就叫半信半疑的，那么慢慢的就会生出邪见出来。因为长期糊涂对佛法不认可的人呢，他一定会生起糊涂心的所以他就没有产生这个定解他就会产生怀疑。定解是定得下来来解释解脱。所以很多现实当中很多人很有文化，他的对宗教对佛法的迷惑了他是一直有的。他一会儿说我信佛，一会儿说我也不是完全相信我觉得这个很合理，我觉得这有点不合理。他是唯心所造了，他自己觉得合理的事情他就说合理，他站在自己的观点上他觉得不合理他就说不合理。实际上这本身就是一种唯观呢所以你始终是处于在迷惑状态，因为你对佛法不了解，你怎么能说它合理和不合理？你对佛陀不理解，你怎么会知道佛陀到底说的正教还是这个邪教？你首先要理解他所以我们对这个皈依的对境就是希望我们不管是谁，尤其年轻人有文化的人，应该懂得自己要用智慧来观察不要觉得我今天呢怎么我认为这个佛法对我有用了，我就说它是正法是有点唯物的这个根基的。一觉得对自己不合拍了，那么就说佛法佛教里面有错误。所以呢这些人呢实际上呢一辈子在错事当中，他很可惜，他也很可怜所以我们经常说要怎么样用人间学佛来改变自己的人生经常要深思熟虑因为人生难得呀。所以在六道的当中你能得到人生，你能闻到佛法，那说明你已经具足圆满修行福报你也是有懂得佛法因缘实修的人想想看，密密麻麻的人群当中有几个能够真修，又有几个人能够真正明白佛法的教义呢所以在宗教界有一种叫泡沫教徒。泡沫教徒就是说他们对佛法没有真正的理解，当自己有苦有难的时候呢，就发愿去修，去磕头去求，一旦求到了愿力也没了，然后人也不继续修了，就像一个泡沫一样慢慢慢慢的扑灭了。他没有体悟到佛法的真正的要义，因为在五浊恶世当中其实很多很多，就像佛陀在一教经当中讲的一样没有反观自己，很多佛教徒还有我们自己的学佛人对自己自身没有认识，学得久了没有智慧，麻木不仁学得越久，有时候呢觉得自己
我在人间啊，我可以用这个妙法那个妙法，实际上这些妙法都是啊打引号的，所以这就在宗教界佛教界就出现了很多啊佛油条佛油子啊，变成了一个嘴巴里满口佛法啊，脑子里散乱的佛油子，讲佛法一肚子啊，然后呢自己做的事情呢都是不如理不如法的。所以要真正的成为一个实实在在内修实修的人，我们要避免让自己成为一个泡沫的佛教徒。虽然我们凡夫在世俗上生存，但是你必须要好好的想一想，你还有多少时间，你今后的路程都是在天上过的，并不是在人间的。你如果不把自己过去的那些贪念恨念去除，自己的无明习气嫉妒傲慢心，你怎么能够成为一个修心人呢？你所学到的每一个佛法啊，你一定要克制住，要让自己的心性上扎扎实实的啊啊，要把佛的种子种在你的八十田中啊。所以我们经常讲，有时候一个人呢啊，你虽然啊很白，反之很好，但是你只要放在染缸里，你一定会被染成和缸一样的颜色。我们听了很多的佛法，学了很多的佛理，如果我们对佛法身口意对心性的体悟没有实质性的去领悟，去净化自己的业习啊，你没有去觉悟自己的心性本体，那你在世俗当中还是在学的世俗的佛法，你根本无法改变自己的这种恶习和自己的业障，反而你有时候炫耀自己，把佛法用作批评和攻击别人的工具，这种造业啊，有时候连世俗人都比你修得好。所以我们学佛人要精进，要放下，要懂得怎么样来深思，来按照啊佛法界当中的，让我们懂得啊应该怎么样来学啊，怎么样懂得啊告诉众生，在学佛当中应该多接触善知识。真正的善啊，就是四道沙门。所以呢，出家人呢，为什么都啊叫那个出家人呢？过去印度啊，这个梵文都叫沙门呢啊。所以实际上，沙门就是指的那个啊，这个我们出家人啊。所以有四种沙门啊：圣道沙门、世道沙门、命道沙门，还有悟道沙门。啊、圣道沙门就是你学了佛啦、菩萨啦、声闻啦、缘觉啦，哇，学得这么好，像菩萨一样，虽然在人间，但是你已经是圣道沙门了。第二种是世道沙门，就是你是啊弘法的善知识啊，你是经常展示给众生在佛教当中的大善知识，叫世道沙门。第三叫命道沙门，就是指以戒定慧你常养法身慧命的人，或者就是啊你正在啊修养啊戒定慧啊修养自身心啊心性，但是呢还没有证得圣果的出家人。第四种是悟道沙门，虽然出家了啊，但是不持清净戒，不听佛的教导啊，违反佛的出家人，这种叫悟道沙门。所以一个人出了家了，没有尊师重道，违反佛陀定出的这种戒律，你虽然持家了，你还是属于不干净，所以叫悟道沙门。